心的。对，因为那个软体通常要更新，通常就是你可能要用它的时候，它叫你更新，那它就希望更新的。对，那我先帮你重开机。好，等一下试一下。第二次不开机嘛，想了解是到底是什么样的问题。对，我也是。哦、真的、哦，我忘记了，但我因为很不方便，然后就帮我看，然后过过就完全没用。是、嗯。但是我今天没有更新了，你们就自动更新。对，好像忘记叫什么，连 WiFi 还要更新。有一个自动更新。你试一下，他应该 OK， 你试一下，然后我帮你打个资料做记录。好。再确认一下，你还需要再补充问题的就这样吧。Okay, 好啊。好啊。好。这是 Google 分析。好。好。到时候再拿那个单子再来就可以了。所以是确定明天才会好，还是？对，要明天的，因为现在三个小时。好。好，谢谢。那你们好了是会电话通知吗？我在注意好了，再跟你联系啊。好啊，再跟你联系。好啊，好。OK， 好。OK， 好，谢谢。是。